好，我们翻开讲义166页啊，后面算来第三行。我们上一次啊，讲到波瑞的特质啊，如果佛法没有般若的这个特质啊，就跟外道相共的地方很多了。要显出佛法与外道的不共，就是在我们的般若空慧。那么这里就讲般若经里常说，般若为导，若没有般若，一切修行皆成为盲目的，不是落于凡外的人天，就是堕于小圣的声闻缘觉。我们从般若经啊的立场来看，因为般若啊主要要让我们开发的智慧啊，就是空慧。而空是佛法的特质，它涵盖了三法印的无常、无我与涅槃啊，所以离开般若啊，就会跟外道相应。那么修行呢，就不能得到真正的究竟解脱。所以这里就讲《般若经》，如果不懂得般若，那么所有的修行变成盲目的。这句话很重要啊！我们看到我们整个社会啊，不管哪一个宗教、哪一个宗派，大家都发心、都用功啊，都在修行。但是要达到真正的究竟解脱受用啊，是不容易的。包括我们佛法也是一样，如果没有般若的特质啊，就跟你讲的这里讲的一样，它落于凡外的人天法，或者是堕于小圣的声闻跟缘觉。真正要展现大圣的般若啊，是不容易的。真正要行菩萨道是更不容易的啊。所以从教典说，一切经中般若经最大。为什么说所有的经论以般若经最伟大呢？啊，因为般若经是特别发扬般若的体悟宇宙人生的真理，所以般若经在一切经中为最大。宇宙的真理法则啊，真正要探讨它，要明白得解脱的话，那么般若经是最直接在阐扬这个特质的。契入宇宙的真理就是要靠这个般若，所以般若经阐扬的般若空理啊，也就是我们达到解脱唯一的路径。所以说它是所有经中最重要最伟大的啊。在全体大圣法中，般若波罗蜜多及其经典最为精要，所以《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用六理合四啊来说，是持业四。般若波罗蜜多即是心，在所有的大圣佛法，我们为什么说般若经最重要啊？尤其是金刚经，再浓缩就是般若心经啊，都是最为精要的法义啊，就浓缩在这里。那么
如果用这个心字啊，我们一般都形容我们身心的心啊，其实这里应该是讲波罗蜜多最为精要，精要就是心要的意思啊。我们都知道啊，修行在我们个人来讲，心灵是重在一个主要的重点。对我们个人来讲，心灵的地位是主导，是最重要的部分。所以我们有时候讲心要，不是只有讲我们身心的这个心，而是讲它的精要的意思，是重要最主要的意思啊。这里就讲更进一层说，此经是一切般若经的心要，般若经的部义繁多，文义广博，此经已寥寥两百余字，摄之静静，可说是般若波罗蜜多经的心要。真正的般若经啊，大般若经有六百卷啊，是相当浩大。那么还分上中下啊三部。那么如果我们有研究过般若经的人就知道，内容非常的深广，从每个不同的角度啊，跟每个众生不同的这个心态，一一的都来阐扬般若的空理。所以这里就讲般若经那么的繁复，那么的深广，那么这个般若心经呢，就是把整个般若经的精神内涵，它的主要重点呢，都含摄在里面了。所以说它的心要啊，就在这短短两百多字的般若波罗蜜多心经里面。那么可见啊，这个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的重要了啊。上面所说的心意啊，现在把这个心要的心，或者是我们身心的心，这个心意啊，作为一个解释。第一，整个佛法以大乘佛法为主要为中心。那么第二，大乘中以般若波罗蜜多法为主要的中心。第三，波罗蜜经般若波罗蜜经中又以此经为主要为中心，所以名为般若波罗蜜多心经啊。所以这个心字啊，用三个层面啊来给它涵括整个的佛法，终极最后呢，就是大乘佛法才是真正的主要心法，也是主要精神所在。所以说啊，以大乘佛法为主要的中心，这是第一个层面啊。那么所有的佛经里面，般若经最重要啊，以般若经为它的中心，最重要的地方。第三，是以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这一本，又是所有般若经里面最中心思想的地方啊。从三个角度啊，所以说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这个心字啊，是精要中的精要啊，重要中更重要的部分，应该是这样讲。那么这个经梵语修多罗，意为现，现有贯摄灵心善遂的功能啊，就好像我们缝衣服的线啊，把很多东西啊把它缝在一起，把它贯穿连贯的意思啊。佛弟子将佛所说的法依文义的次第结集成章成部啊，如线贯物一样啊，能历久不失，所以名为修多罗。佛
佛陀说了很多的法，那我们把它记录起来，把它前后都贯穿啊，所以叫经。中文的经字啊，本也是线，如织布有经线纬线，或人以古代有价值的经典啊的典籍为经，渐渐赋予可依可法的尊贵意思，所以佛典也译之为经啊。啊，那么两个解释了，一个是贯穿意，啊，一个是尊重尊贵的意思，啊，简单的解释就是这样子。那么这个前面的弦论呢，这个部分呢，就讲到这里。总之我们要知道，今天我们要研究的这个《般若心经》啊，是我们佛法中大乘佛法最主要的部分，就是在《般若经》啊。它开的是什么？哎，般若的空慧。我们要破执啊，得解脱。你今天没有般若的空慧啊，你不可能受用的。没有般若的经的这个智慧啊，修行啊，也会变成盲目的啊。所以我们要明白哦，不是我今天发心虔诚敬爱啊，做一些布施持戒的，就以为可以解决事情。没有般若为导啊，就像瞎子在走路一样啊，啊，摸不到正确的方向跟目的。从这里可以衬托出《般若心经》的重要啊，大家要明白。再来第二四义题，唐三藏法师啊，玄奘译。那么意思是说，这一本《般若心经》啊，是唐朝啊玄奘法师啊他所翻译的啊。此经是从梵文译过来的，译者是我国初唐时最享盛名的玄奘法师。我们还有什么《西游记》的故事啊？啊，就是这位玄奘法师，他在唐朝的时候啊，啊，到西天去取经啊，啊，编成这个《西游记》的故事啊。啊，这个很出名的，就是这一位玄奘法师。那么《心经》的译本啊，截至清寂就有七种。最早的是罗什法师译的，那么专译的是七译中的第二译，有七种译本啊。那么最早的就是鸠摩罗什啊所翻译的。那么这一本《心经》呢，是玄奘啊法师所译的，这是第二种，在中国啊最为盛行。师俗姓陈，就是玄奘法师哈，河南人，出家后偏学三藏，于经论深意啊有疑莫决。于是记名到印度求法的志愿。这个玄奘法师啊，他偏学三藏，但是在心中有很多的疑虑。我想我们每一个人啊，刚开始学佛应该都有这个过程。我们看到很多经论，然后呢有很多疑虑不能了解的，还有看到经论经论之间也有理义上义理上的一些什么矛盾，那我们没有办法疏通的话，没有办法贯穿的话，难免心中有很多的疑虑啊，这是很正常的。所以玄奘法师也是一样，他研究了很多的经论，发现有很多疑虑的地方，所以他决心要到西藏去，这个
取经啊，其实意思就是要找到佛法的根源到底是什么。如果不把佛法的根源厘清啊，心中的疑惑不可能会解除的。心中只要有疑惑，那你说我们下手要从哪里？从哪里走是对的？什么才是正确的？我相信我们现在的人应该也共同这个问题。不要讲外道的思想，讲我们佛法内部就好。宗派理论的差别，我们心中也有很多的盲点，所以修行起来啊，真正要达到安心呢，是不容易的。啊，同样的道理，如果我们今天没有把法从根本上去厘清，去了解它的正确性跟它的一贯性，我们要达到那个受用安心呢，是真的不容易的。所以我常常赞叹导师，也是在这里，他替我们厘清了这些困难，他替我们找到法的源头，也让我们看清整个佛法流传过程中的流变，所以我们能了解法的正义、法的原貌、佛陀的本怀，都是在这里。我们现在啊，就不会像过去一样的心不安，到底哪一个对呢？我们到底要走哪一条路呢？修哪一个法门呢？我们就不会啊盲目了，心就不会不安了。啊，这个很重要，真的是很重要。比如说，同样的翻译这个《般若心经》，前面讲的鸠摩罗什啊，跟玄奘法师啊，其实他们同样翻译的《般若心经》，如果你们有机会拿来对照，你们也会看出它不同的地方。鸠摩罗什啊，它是空中的，它的立场是站在中观的立场，但是玄奘法师呢，他是学唯识为主的，中观他也有学啦，但是他是中唯识的。所以同样的般若心经有两个不同的主要理念来翻译的话，内容上文字上的用法就有很大的差别啊！你们有机会的话可以拿来对照研究一下，你们就知道了啊。在文法上、文字的上、结构上，玄奘法师他是中国人嘛，他的文字啊流畅啊，这个语义啊让我们容易明白。那么鸠摩罗什所翻译的是重义，重他的内涵、精神、精义啊，所以文字上跟玄奘法师就有一点差别。但是如果从内涵上、法义上来讲，我希望大家也看看啊鸠摩罗什的翻译本啊，更能贴切的显出般若经的内涵跟精神。这一点呢，是我个人的看法啊，给大家做参考。于贞观元年遣出国境啊，冒险泛滥西行啊，终于在应广学教法，经十七年，于贞观十九年学成归唐，朝野崇敬备至啊。于是历世欢经为我国易经史上的权威者。玄奘法师在我们中国的佛教来讲，他的贡献真的是非常的大，他的智慧非常大，学问非常好。他在印度啊，
冒险泛滥，真的是很费尽辛苦才到达，然后研究佛法，深入经藏，真的是非常的有智慧。当他学成的时候，啊，在印度的辩论呢，没有敌手，非常非常的难得。回国后啊，我们中国的佛法大部分及一些重要的经论呢，都是由于他翻译出来的。啊，他最后翻译的就是《般若经》。《般若经》翻译完了、就差不多啊要涅槃了。所以这个《般若经》啊，虽然不是他主要宣扬的，他主要宣扬的是唯识。啊，他还造了成唯识论。但是他知道般若经的重要，所以般若经那么的广大的部义啊，他还是最后把它完成了 他才涅槃的。欲若欲详知啊张师历史啊，请读《大唐慈恩三藏法师传》啊。如果想要了解玄奘法师的生平事迹，以及他的智慧翻译的这些内涵啊，可以研究这个三藏法师的这个传记啊。那么这一部分呢、就讲完了啊，我们再来就要正式经文的部分了。我们从开始啊，弦论的部分，或者是讲经题的部分，我们就可以了解《般若经》的精神、重要的理念、重要的法的思想，几乎已经都谈过了。也就是说，我们在经题的部分，如果好好的把导师的这些注释啊，用心的去了解它，我们对《般若经》大乘心法，或者是《般若心经》的重点，我们几乎可以先把握住一些根本的重点。经文的部分呢、不过是比较详细的啊分别而已，主要的内容啊，在经题中啊已经完全涵盖了。啊，我们再来看169页的正释。经文啊，多有初中后三份，初即序份，叙说法时处因缘听众等。一般的经文啊，都分作三部分啊。第一个部分就是序的部分。那么一般的序啊，就会说法的时候、时间、处所，什么因缘而发起的，有哪一些听众啊，主要的序分呢、都是在叙述这个。那么中为正中分啊，第二部分就是正文的意思了啊。正说当经义理，一本经的主要思想要衬托出来的主题，那么就在正中分呢 来讲的。或为流通分，即经末信受奉行作礼而去等。一般第三部分呢、就是大家听了法以后欢喜啦、信受啦啊，好好去流通广行啊哈。一般来讲啊，都是分作这三部分。今此心经无首无尾啊。辟头一句就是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那心经就没有这三部分了。第一部分都说一时佛在某某处啊，大部分都是这样子，谁来听？但是这一般若心经没有，一开始第一句就是观自在菩萨啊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没有这个序文啊。但是赵宋师父的译本
三分具足。另外一个翻译就是在赵宋的师父的翻译本啊，它有这样的三部分。那么有人说，藏师译的是略本，所以不具三分。然从另一观点看，藏师所译的心经才是心经的原型。如果其他的翻译本它有三分具足，其实这个是什么？是人制造的。从另一个角度来看呢，玄奘法师翻译的这个心经啊，才是正确的。为什么？啊，这里会解释了。此经本是《般若波罗蜜多经》中的心要，在600卷的《般若经》里啊，有学观品。啊，导师就指出来了，《般若波罗蜜》啊，这个《大般若经》啊，有600卷啊。那么心经是《大般若经》里面的一个心要，导师就点出来，在《般若经》里面有一品叫做学观品，啊，此品有与本经几乎完全相同的文句，不但不是观自在菩萨说的，而是佛直接向舍利佛说的，这个很重要啊。我们一般人啊，都以为这一个般若心经啊是观世音菩萨说的，其实是不正确的。这个是佛陀说的，佛陀对舍利佛说的，在整个大般若经里面中间的某一品啊，就是佛陀为舍利佛开示而说的法，不是观世音菩萨说的。这一点大家要明白，所以它是在经中600部中的一品，所以它没有前没有后的原因也在这里，从这里也还看出它的正确性。今天你把它加一个续分，加一个流通分，那是后面的人加的啊，以为这样子三品啊合起来才是啊像个经文的样子。其实真正的要明白，应该啊，玄奘法师翻译的这个是正确的，它只是大般若经里面中的一品。所以导师这里就讲，这一品里面的经文跟般若心经的经文是差不多完全一样的，那么从这一点是可以考证的嘛。我们只要看看大般若经，你翻到学观品，你去看它的经文在写什么啊，几乎是跟般若心经是一样的，那你就知道了。所以我们才讲啊，啊，金刚经是大般若经的心要，但是般若心经呢是心要中的心要。啊，短短200多个字啊，已经把般若经的所有精华都浓缩在这里面。所以文字虽然只有200多字，文字是很简洁，但是意义去涵盖整个般若经，大般若经600品的啊，600卷、啊，这个精神啊，几乎都是涵盖在这里面的啊，所以看起来是简短，但是意义是深长啊，广大的。啊，导师这里就讲啊，此经应该是啊《大般若经》里的精要部分。古德为了欲受持啊，特地啊摘出来单行流通，所以名为《般若波罗蜜多心经》。在整个《大般若经》里面呢，啊，这一部分，因为又简洁又重要，涵盖面又广，所以我们古大德啊，大概是认为要研究600品的般若经不容易啊，太大了，太多了。那么把心要的部分摘录出来
便于什么样流通啊，那么要流通就比较容易了啊。这样子啊，本经没有首尾啊，不是更合理吗？啊，加上头加上尾就知道是人工制造的了，不是原来的样子了啊。所以没有头尾反而是符合道理的。后人以为啊，经有三份，见此经首观自在菩萨一去，于是即将此经天竺三份啊，而作为观自在菩萨所说了。其实这个是误解了啊，以为第一句观自在菩萨，那么就以为这一部是观自音菩萨所说的啊。好，翻过来正式我们来啊看经文啦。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这几句话真的是意义深广啊，这几句话能真的明白啊，我们修行啊就容易了啊，就能够把握住佛法的根本啊。我们一个人如果也能像观自在菩萨一样，真的能体证深最深的般若波罗蜜，最彻底的，那个时候就能照见五蕴皆空。所以我们要注意哦，五蕴皆空是我们体证到法的特质的时候，明白的时候。怎么样才能照见五蕴皆空呢？就是要入深般若。注意听，我们一般人法也学了听了，但是我们有没有真正的进入所谓的深般若？行深就进去真正最深的般若的部分的那个体证，那个时候才能照见五蕴皆空。照见五蕴皆空，结果是什么效果？度一切苦厄，等于就是灭苦了，等于是解脱了。所以我们可以把它解释什么？真正的解脱要从哪里下手？要了解五蕴皆空。怎么样才能五蕴皆空？要行深般若波罗蜜，这样知道意思吧？我们反过来解释啊，就是这个意思。那么这个般若波罗蜜的智慧从哪里来？今天没有善知识的体证的引导，我们哪里去听，哪里去了解？今天没有佛陀，没有这些啊过去的祖师大德菩萨们，把他们的研究体证的经验啊方法流传给我们，我们还是怎么样，没有办法了解。所以我们今天要研究经，研究论里面的解释的正确不正确，也会影响到我们修行的受用性。同样是《金刚经》《般若心经》，不同的体系里面解释出来的法是差别很大的。同样一句话，不同的体证会解释成不同的方式，这个也是我们很困扰的地方。我们中国最流行的就是《金刚经》跟《般若心经》，你们会发现啊，解释最多的也是《金刚经》跟《般若心经》。如果你们大家有深入研究，你们把几十种的译本或者是解释的内容你拿来对照，真的是差太大了，完全不同的那种观念呢、啊，解释出来的内涵呢、啊，差别非常的大，啊，这个要我们注意的地方。
我们今天为什么要用导师的这个解释啊，来作为我们的课本？有很深的意思啊，我们慢慢的来研究，你们就了解。此是总标，以下即是解释此三句的。《般若心经》200多字，前面这几句啊，就是根本最重要的地方，在后面的经文呢，就在解释这几句的内容。度一切苦厄是解脱了，要解脱，要照见五蕴皆空，是它的内涵。怎么样照见五蕴皆空？是要生般若，这个是它的根本。后面的所有经文的解释啊，就是在解释这个内容而已。啊，所以前面这几句啊，就是根本，啊，最重要的地方。观自在，啊，好，此三句中，有人有法，有因有果。人就是观自在，法就是生般若，有因有果，啊，得般若体证五蕴皆空是因，得度一切苦厄是果。这些呢，涵盖面人法因果啊，都具备了。观自在菩萨是能修般若法门者，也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如果你也能修般若法门，然后也得解脱自在，那这个就是观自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即是所修的观法。我们用般若的法来观照五蕴，这个就是所观的法。修般若波罗蜜多，通达五蕴皆空，即是因，由此体达空性而能度一切苦厄，即是果。啊，这里就是让我们明白，修法的人，修法的方法，啊，然后以这个方法跟智慧能照见五蕴皆空，就是它的因，得到最后的度一切苦厄，就是果。啊，用人法因果啊，来把这一经啊衬托出来。那么后面就要解释了，这个人法因果解释它的内容。观自在菩萨即般若会观会以得自在的菩萨，不一定指啊普达若伽的观世音菩萨。这个观念呢，啊，我觉得蛮重要的。观世音菩萨是一个代表，但是这一本经不是只有讲观世音菩萨一个人。我们每一个人，只要你学习的是般若的慧观，
能够真正的体达空性而得解脱的，都是观自在的菩萨啊，不一定只有观世音菩萨一个人。这句话也蛮重要的啊，我们人人啊都有机会，只要你体会般若的法门，用般若的身观去照见一切皆空的空性，你也一样可以解脱，可以度一切苦厄。只要你是这样的达到的人，都叫观世音菩萨啊，这个大家要明白，菩萨是依德立名啊，有某种特殊的功德，记名他为某某。比如说我们讲观世音菩萨啦，啊，大智的文殊菩萨啦，啊，大威德的什么普贤菩萨啦，大势至菩萨啦，都好，只是一个以德立名啊。哪一个显现出来倾向比较明显的德恨啊，我们就用这种倾向来给他安立一个名字，只是这样子而已。比如讲我们讲大愿地藏菩萨，因为他的愿力大啊，要度众生，众生不尽啊，他誓不成佛，愿大，所以我们叫大愿地藏菩萨，是用他的德恨的倾向比较明显的那一部分啊，啊，来立菩萨的名字。所以有时候啊，我们就要明白了，以德立名啊，是他比较重于显现的那一部分的德恨。比如说大智文殊菩萨，他代表智慧；大悲观音世音菩萨，他代表慈悲。那我们就会问啊，观世音菩萨有没有智慧？那他只是慈悲吗？文殊菩萨有没有慈悲？他只是智慧吗？所以我们就讲，其实啊都有，只是他代表的含义啊，我们把五尊比较重要的菩萨来讲啊，文殊菩萨重智嘛，普贤菩萨还有观音菩萨，还有大势至菩萨，还有地藏王菩萨，其实这五位菩萨合起来的德恨就是什么？就是佛陀的德恨，这样知道意思吧？观音没有智慧吗？啊，大势至就没有慈悲吗？大愿就没有智慧吗？不是吧？啊，应该都要具足的，只是这五种德恨合起来啊，就是佛陀的德恨，这样知道意思吧？但是我们要阐扬某一个德恨，用一个人物来代表，只是这样子而已。其实这五位菩萨的德恨合起来，就是佛的德恨啊，才是真正佛的德恨啊！大家要明白，如果你具备了其中的一种，其他的也会具备的，只是个人呐、啊。哪个倾向入门不同，方便入门不同，你一旦体证到了，其实这五种德恨缺一都不可的，才是真正觉者大觉悟者的佛陀的智慧啊，是不是？华严经没有若干同名同号的菩萨，即由于此啊，在华严经里面呢、啊，同样名字的菩萨很多的，啊，不是代表一个人啊。如果你们今天呢、啊、以大悲入手，那你们呢、啊、成就的时候啊，也可以说是大悲的观世音菩萨也是可以的啊。所以谁有观自在的功德啊，谁就可以称为观自在啊。我们任何一个人都一样，你只要有般若的身观智慧，也能体证啊无我，而度一切苦厄，一样的可以称为观世音菩萨，就是观自在的意思啊。观
是对宇宙人生真理的观察，由此洞见人生的究竟。宇宙人生其实主要的还是我们的身心，因为五蕴呢，从我们这个身心呢，来看，是比较深刻而直接的。所以这里讲的是五蕴皆空嘛，五蕴当然涵盖面很广，但是从个人的立场来看，不离开我们身心的功能。所以《般若经》是什么？进取诸身，不是只有广观万法。般若它可以两个方面的观照，一个是广观万法，一个是进取诸身。但是以《般若经》《心经》的立场来看，它主要是照见五蕴皆空，应该是从进取诸身更恰当。那么下文的照见，即是般若慧观的作用。我们讲见法啦、悟道啦、开悟啦、见性啦，其实就是这个意思你已经体证到了你真的能够体证的时候也就是照见的时候。那么这个绝对是慧观的作用没有般若的慧观就达不到这样的功效这个大家也要明白。这个慧观跟一般的修定差别是很大的。我们讲直观定是指的部分后面的这个观要般若的智慧这个也要明白。那么自在即是自由，摆脱了有漏有取的运等系缚，记得身心的自由自在。我们众生说生死轮回不断，活着贪嗔痴烦恼不止就像很多的束缚一样。这些束缚呢，让我们在取着爱然造业，所以呢生死不断摆脱这些，去掉这些，就是解脱，就是自在。也就是说，我们活在人间没有解脱以前，苦烦恼当外在的一切，包括我们自己的身心，不再执取的时候，不再被它束缚的时候，那个就是真正的怎么样解脱自在这个已经点出了什么？我们身心束缚的地方就在这里，五蕴的这个地方。那么必须从五蕴的去了解它的真相，我们为什么会束缚，什么地方被束缚，束缚是什么个样子，产生的效应是什么，了解它的因缘内涵，我们如何去调整它，去转化它，消除了这些因的束缚，我们就不再继续的颠倒无明执着，再也束缚不住了。不管外在的一切法，内在的身心观念都不会再产生束缚了，那个时候叫真正的自由自在，叫解脱。所以有时候我们讲修行到底要修什么，我们要去掉什么，那解脱是什么解脱，其实就涵盖在这个里面，都是已经表达了。我们被五蕴怎么样束缚了，被五蕴的功能束缚了，所以产生什么贪嗔痴烦恼无尽，生死不断，就在这里。
这些内容看清楚了，五蕴的功能了解了，他执着在哪里，他为什么会造业，他为什么会那么烦恼痛苦，都明白了，然后找到他的什么根本原来的样子，他的实相，那个就是见法，见到法的实相，不再这被迷惑了，不再颠倒执着了，这个时候啊，超越出这些束缚的时候就是自在。这个地方已经点出一个很重要的理念了。我们一般人修行总是往外求，需要那些外在的什么大力的那个什么东西啊来啊加倍你啊，或者是啊靠什么力量来消除你的危难困难，我们都是是不是基于这样的一个观念，我们在求什么，我们在拜什么，都希望解决我们的苦难而已。但是这些苦难是真的外力来影响你的吗？如果不是，那不是非因即因吗？这里已经点出了因果的一个因的重要。因你没有看清楚，你盲目的求盲目的拜，怎么能解除你那个因的问题？为什么要照见五蕴皆空？五蕴是我们的根本处，五蕴是我们生死制造的点，这样知道意思吧？我们烦恼的因都在这里，所以我们必须在五蕴上去探讨，去观照，去明白它的实相。所以照见五蕴皆空啊，就能度一切苦厄哦。这几句话已经涵盖了佛教佛法最重要的地方了。明白了这里，修行啊就有着手处了，下手处就有了。我们今天学法，就是要学什么？般若的智慧。透过般若的智慧，在我们身心五蕴的运作功能中，我们就能去观察它，去发现我们颠倒执着的因的根本处。我们才能够怎么样有下手处。般若的智慧叫我们怎么的观察，去看到五蕴的本质，烦恼的本质，生死的本质，明白了，你了解真相，就不再迷惑了，能够超越出来，不再颠倒了。所以我常常比喻啊，无明就是不了解真相，明就像打开电灯啊，了解真相，灯打开的时候，黑暗自然不存在，不需要再去除什么去除黑暗，这样明白吗？烦恼颠倒执着就像这个黑暗，灯打开的时候，黑暗自然不存在，不需要再去对峙什么烦恼黑暗的东西。这个照见两个字的奥妙是这样子哦，注意听哦，不是功夫有多深哦，注意听哦，不是我有什么神功哦，我有什么特殊功能，我能够去掉什么，跟什么打仗一样的，都不是，只是发现真相，灯打开了，不再迷惑，不再受黑暗的迷惑啊，自然黑暗不存在，不需要再去对峙什么的，只是在真相中不颠倒不执着而已。不然如何照见五蕴皆空就能度一切苦厄呢？啊，很重要啊，大家要听清楚啊，修行啊就不会外求啦，啊，不会盲修瞎练啦，要重要啊，要注意啊。用经文来解释，照见五蕴皆空，即是观，也就是观照的啊内涵。度一切苦厄，即得自在。
当你观照的时候，照见无蕴皆空的时候啊，一切的烦恼颠倒执着就不在啦，就得得真正的清净自在。这几句话太重要了，这个等于指示出我们修行的重点根本处，我们心呢、啊、就不会一天到晚呢、啊、在外面乱攀呢 啊乱求了、啊，期待种种的啊外在的条件呢、啊、都不是，这个都是我们内在的问题，这个是根本的地方。所以我常常讲一句话：我们在哪里跌倒，要在那里爬起来。我们在这个身心里面迷失了。执着啦，产生了种种造业啦，都是在这里。为什么无明故？什么叫无明？无知，不了解真相。随着我们的习性，随着我们的惯性，啊，去思考，去行动，带来很多的业力造作。今天要解决，也要在这里呀、啊，因为这里是颠倒、跌倒的地方。我们必须在这里去看清它的真相，就像把那个无明打破，明白真相、啊、你就不再执着，不再颠倒，就是如此而已。这样子我们佛法是不是回到很淳朴的地方，很单纯的地方？就在因果处，就在因果处下手。这样你需要到处跑，然后到处求，然后啊，千山万水的能找到什么？其实今天真正要找的是什么？一个明白的人，他能指导我们的人，这个是最重要的。但是这个明白的人、指导的人，也是给我们助缘而已哦，他不能替你修哦，他不能给你什么叫成就哦，他只是给你正确的波类智慧。让你如何的就在生命中去照见当下的五蕴是不是真的体证空性，能你就解脱，就是这么简单。他只是告诉你方法、目标、内容，至于实践跟体证都要靠你自己，是不是这样子？这个大家明白了，我们修行何其明白，不会盲目的，知道吗？不会重于信仰而没有内涵，没有智慧啊，这个太重要了。好，我们休息一下。